手持式蒸汽清洁器和消毒器，利用1000瓦天然蒸汽动力进行清洁，配备10种多表面清洁工具。超强力、高压和高温的手持式蒸汽清洁器可对家中各种坚硬表面进行清洁消毒，可帮助消除 99.9% 的细菌和病菌，100%无化学清洁，可安全在儿童和宠物周围使用。蒸汽喷射使各种表面清洁变得轻而易举，可深度清洁玻璃顶炉及其所有角落和缝隙、水槽、水龙头、瓷砖地板、冰箱、烤箱、微波炉、浴室表面、水泥浆缝隙以及室内装潢等。配有多个附件，提高了多功能性。